射手待命了，你也能冲得过来啊。有时上刀山下火海都可以。小儿子干到母猴又湿的，他也下来捡吃，捡到一个果皮又拔樟树吃。丢给他，不懂得接触。再来一个，丢了这么多个，他不懂下来捡吃。猴兄，预备接招！丢给小猴，你也拦住。不要紧，我们吃小东西习惯了。来，小二子，接着，你是肥牛啊，老是抢小儿子饭碗，难怪你变成这个熊样子。